平安。今天的献诗是西罗亚小组跟天启小组的联合献诗。这两个小组都是礼拜五晚上，是一个在各方面都是在成长中的小组特别是他们的小孩子，他们的特色就是有小孩子从阿瓦纳的年纪，就是从3岁一直到 teenage 按照小孩子的年龄有这个两个小组分开来的所以你的孩子如果是在这个年纪的话，3岁到 teenage， 那这两个小组蛮适合你的，可以跟他们去联系从前在一个灵修院里面，有2位老师正在跟一个学生在那个院子里面散步。他们走到了灵修院后面的一座池塘，他们就在池边要坐下来休息。当正要坐下来的时候，其中有一位年龄较长的老师突然说：“哎呀，我忘了带坐垫了，请你们稍微等我一下。”于是呢，老师就站起来从那个池的中间走过去了，为了拿坐垫。后来呢，没多久，手上就看到老师手上拿着坐垫从水上走回来了。哇，这位年轻的学生看了以后，他连眼睛没有跳出来，心里想：哇，这么厉害的老师的道行这么高深竟然在水面上走。他觉得非常吃惊，也很兴奋。就在这个时候呢，另外一位老师突然就站起来了。他说：“哎呀，我忘了带斗笠了，对不起，我先回去拿一下。”所以呢，说着说着，他也是这样从这个池子上面走回去，回来的时候也是一样，从水面上面回来，带着斗笠连声的道歉，就坐下来了。哇，这个学生看得一愣一愣的2位老师好像都是很厉害的样子，但是他就想，他们是不是在跟我炫耀虽然他觉得虽然我年纪很轻这个灵性或者是悟性没有他们那么好，但是我的速度快，爆发力强我也应该让他们看一看所以呢，他就要证明也是要表现一下他并不差所以呢，这位学生呢，他就也是用力的一冲冲到桶里面去。可是呢，没有3两下子，整个人就砰砰砰的沉到水里面去了。他爬上了池边以后还是不相信，信邪再试，结果呢，就越试就越狼狈，沉到水里面的速度就越快，一直到精疲力尽。这个时候，在旁边观看的这2位老师看着这位身心饱受挫折的学生其中有一位老师就对另外一位说你看我们是不是应该告诉他池子下面的步道在哪里？原来这个池子是有搭步道的，只因为这一阵子天天下雨那个池子的水位升高了，所以把步道淹没了。弟兄姐妹，不晓得你有没有找到你人生的步道？如果不知道在哪里，就不容易踩在步道上面，人生的这条路就会跌跌撞撞的。或许有的人会运气比较好就是踏在这个步道上面，但是如果运气没有那么好的话，就会跌到水里面去。这位学生他以为老师很厉害，可以在水面上行走，其实只是老师对这个池子非常的清楚，知道步道的位置，只要踏在步道上面，就能够平安又快速的到达对岸。我们的人生其实也是类似的道理，在我们每天的生活里面，常常不知道不清楚到底步道在哪里，脚应该踩在哪里比较安稳，常常因为不知道步道在哪里，就沉到水里面去了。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无知。无知是造成人会恐惧的一个最大的原因。为什么人会怕死？
因为不知道死了以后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会怕。在台湾啊，台湾的地方只有36000平方公里，很小啊，大概比温哥华岛大一点哈。但是台湾的山很多，台湾有3/5的面积啊是山地，山啊不但多而且高，超过3000公尺以上的山啊有100多座。所以每一次到了下雨的时候啊，这个雨水啊都是大量的又快速的把山上这样冲下来，很快的就冲下来了，因为山很高嘛，很陡。水冲下来的时候，顺便把山上的泥土、石头一起冲下来，所以常常造成的土石流。土石流经过的地方啊，整个村庄、房子啊都会完全的被淹没，带来了非常毁灭性的灾害。所以啊，在台湾啊，你常常会看到，经常会碰到这样的一个场景啊，就是天灾来临的时候啊，很多人啊就会被隔绝，山上的人就会被隔绝在山上面。这个时候人啊都是在那边呼天喊地的叫救命，想要逃出去。但是多数的人是宁可等待外面的人进来救哈，但是也有少数的人，他们会冒着生命的危险啊，要逃出去的。而且啊，那些好不容易逃出去的人啊，却经常啊又会很勇敢的带着救难人员啊，再进入灾区去抢救其他的人。你说为什么好不容易逃出去了，就又跑回来呢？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些人啊，因为他们经过了这个危险以后，他们知道这个危险的这个状况是如何，所以他们就不再害怕危险了，因为他们对这个危险不再是无知的。我再举个例子，试问一下哈，有多少个，特别是做父母的哈，如果你的小孩每天下午都是4点的时候回到家的，结果哪一天啊，到了晚上9点钟还没有回来，你会以为，孩子今天可能在回家的路上啊，碰到了银行啊，正在被这个持枪歹徒抢劫，你的宝贝孩子啊，竟然赤手空拳的把歹徒制服了，现在可能是在接受市长的表扬啊，或者是电视访问，有会这样想的父母吗？大概很少啊。我想大概多半做父母的哦，在夜晚该回家的时候还没有回家，都是往坏的地方想，对不对？在日常生活里面，为什么我们会紧张，心情会沉闷，会沮丧、灰心，会想要放弃又舍不得？因为归根结底，就是不知道那一条步道到底在哪里。所以弟兄姐妹，亲爱的朋友，哪里是我们人生的步道呢？容我直接的说，人生最重要的3个字，就是要认识神。认识神比一切都重要。我们来教会，不是为了聚会而聚会，是为了要来认识神。因为我们的神是全知、全能、全在的神，他统管万有，所有发生的事情都是在他的主权掌控之下进行的。如果你认识了神，就会成为我们人生在遭遇各样的患难、困难的时候的那个步道。当你踩在上面的时候，他就能够扶持、帮助你，让你不会沉到水里面。我们这么早跑来参加崇拜，不是大清早睡不着觉，或者是没事做来打发时间的。我们要借着每一次的聚会，来更认识神。有多少的时候，因为我们所遭遇的压力，而让这个心情会沉下去？有多少时候，这个困难在前面，让你不知道要如何是好？或许艰困的环境，或许是疾病缠身，都要让你沉下去了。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不知道步道在哪里，心中没有神，不认识神的人，他只能够埋怨自己的运气不好。可是人的一生就只有一次，不能够把人生当作赌注，
靠运气来过。同样的，弟兄姐妹在服侍的时候，也更需要明白为什么服侍，因为这一切都是有关联的。我们需要更深的认识神，也就是说，我们要很努力，要付上代价的来认识神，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在上个礼拜，我在这边讲到说，神对儿女的祝福跟我们日常的生活表现其实是无关的。崇拜以后啊，马上就有人来问我，那我信了主以后，还是一样过自己的生活，就好像拿到去了天堂的这个门票一样，天天躺着等进天堂不就好了吗？甚至有人啊，会很卑微的说啊，我只要能够上天堂就好了。至于说在天堂是做个扫地的还是看门的都没有关系。人啊，果然是既现实又功利，也短视啊。我想有类似这样想法的人啊，犯了2个错误。第一个呢，就是有这种想法啊，把服侍神啊当作是一个苦工，好像销货员一样啊，在那边拼业绩。服侍主是为了将来能够在天国啊当大官，坐大位置。为了这个，所以我要努力的服侍主。我在小的时候啊，也有这样子不正确的观念啊，以为啊到了天堂以后啊，有的人啊头上戴的冠冕会比较大，有的人头上戴的比较小的冠冕啊，那就取决于我们在世界上面的时候，是不是那个热心爱主的程度。所以，如果一个人啊，他如果不羡慕将来在天国的那个地位的话啊，他就不需要服侍了。第二个错误啊，是这样的人啊，虽然已经得到了这个救赎的恩典，但是还不明白救赎所带出来的目的。事实上，上帝在救赎一个人，除了因为他爱人，不愿意任何人灭亡以外，他愿意蒙救赎的人来跟他同行，跟他同工，一起参与这个伟大的救赎工作。可是很遗憾的，有很多人啊不明白这个道理，所以会以为既然得救了，就等于有一张进天国的门票了，那等着将来进天国就好了。这个啊，就有一点像啊，你带你的小孩子去一家很高级的餐厅吃buffet哈，buffet这个中文叫做包肥哈。结果呢，你的小孩子啊，他什么都不吃，他只是在那边喝汽水、吃 ice cream， 一样的，真是很可惜。今天我们要借由上帝呼召摩西的这一段经过，用与神同工为题目，来进一步的认识服侍的真理，盼望我们都不只是拿到一张到天国的门票，还要有更丰盛的生命。如果啊，你有跟着我们教会的读经进度的话啊，应该对以色列人为什么会成为埃及的奴隶啊这一段历史啊，应该印象很深刻。在上个月我们读创世纪的时候啊，看到雅各他们一家族的人，为了要躲避大饥荒啊，就全家族搬到埃及去啊，去投靠那个已经在埃及做宰相的儿子约瑟哈。刚开始的时候，因为约瑟在埃及做宰相嘛哈，所以呢，他们全家的族的人啊，在埃及地啊，都受到了很好的待遇。可是当约瑟过世了以后，又不知道经过了多少的年哈，这个新的埃及法老啊，不认识约瑟，那他也就不善待以色列的人，把他们当作奴隶苦待啊。这个逼迫劳工啊，本来是古代世界的一个通则，在高度集权的埃及啊，当然更不例外。没有这些奴隶苦工啊，金字塔啊、尼罗运河啊，都不可能完成的。可是啊，一方面，因为以色列人啊，他们人口增加的速度啊，非常的快，快的让法老王害怕。另外一方面呢，法老王啊也很怕这些以色列人啊会被外人收买，
哪时候就来背叛自己了。所以法老他就想要把这个民族彻底的灭绝。他的做法就是他交代那个收生的那个产婆如果以色列人生下来的是男的话就把他杀了，只有女婴可以存活。可是因为收生婆她是个敬畏上帝的人，她不敢这么做，所以她偷偷的把那个男婴放了一条生路。就在这样的时空背景下面，有一个男婴就被他父母藏了3个月。后来因为哭的声音实在太洪亮了没有办法再藏了，所以就把它放到用那个水草编的一个箱子里面丢到河里面去，让它自生自灭。谁晓得刚好这个男婴就被埃及的公主看见了，就把他带回家去收养给他取名叫做摩西，意思是说因我把他从水里拉出来。摩西就在皇宫里面长大，成了埃及王子了。摩西虽然被埃及人收养了，可是呢，他却知道可是因为他是由他自己的亲妈妈来做奶妈的，所以呢，他知道他自己的身世。有一天他跑到王宫外面去，看到一个埃及人在欺负他的同胞，他就趁没有人看到的时候就把那个埃及人杀了，把他埋起来。没想到这个事情还是被人发现了，所以他就开始逃亡。他逃到外地去，就在外地去娶妻生子，开始过着放羊的日子了。一晃就是40年。从前的埃及王子，现在已经变成了一个 nobody 了。可能在他自己都已经对自己要放弃的时候了，神亲自向他显现，摩西就跟神展开了一场对话，就是我们刚刚所读的这一段。神要摩西去埃及地，把以色列民带出来，因为他们受苦哀声，神都听见了。从今天我们所读的这段经文，正就是摩西领受这个任务的时候，跟神有一段这样精彩的对话。从这里面帮助我们归纳出，在跟神同工的时候要学习的3个功课。第一个呢，就是与神同工的必然，是因为感谢神。第二个，与神同工的挑战，必须要认识神。第3个，与神同工的实践，要完全的顺服神。好，我们来看第一个，与神同工的必然就是感谢神。在我们简单的了解这段历史以后，我们可以知道，摩西被拯救其实是一个很平常的事，因为收生婆也不敢杀男婴嘛，就饶了一条生命。可是上帝为什么要救摩西呢？这就是上帝奇妙的恩典，也是上帝的怜悯。读了我们今天的这个经文以后，我们才知道，原来上帝拯救摩西，不单单是要救摩西，不单单是要让摩西享受恩典，做个埃及王子就好了。在上帝的大计划里面，上帝他是要拯救所有的以色列民族，要保存这个民族。那对我们今天来说，我们才明白了，更重要的是，在这个事情1500年以后，神所应许的弥赛亚救主，就是要从这个民族出来的。摩西生下来了以后，本来应该是立刻被杀掉的，但是没有，他被救起来了，甚至在王宫里面成长，学习了一切的这个学问。后来因为杀了人逃亡，在异地娶妻生子，一晃就是40年，从王子变成放羊的，现在他已经80岁了，可能已经要准备安享晚年了。回想这一生，好像是一场梦一样。哪知道他那个时候出生的时候，他被拯救，是因为上帝在他的生命里面有一个计划，要他跟神同工，要他遵行神的旨意。
拯救以色列人。上帝爱世人，所以他要施行拯救，可是他也呼召被救赎的人来跟随他，跟他同工。蒙恩的人需要跟随他，才能够达到被救赎的目的。以色列人蒙救赎，所以他们跟随主，服侍主。虽然不像摩西一样到西乃山上面去领受那个十诫，或者是行了很伟大的神迹，或者是写下了我们的摩西五经，但是以色列民族一样有他们的服侍的工作。在上个礼拜我们已经看过了，神要摩西带以色列人离开埃及，目的是做什么呢？神对摩西说，他们必听你的话，你和以色列的长老要去见埃及王，对他说，耶和华希伯来人的神遇见了我们，现在求你容我们往旷野去，走3天的路程，为要祭祀耶和华我们的神，敬拜他，服侍他，这个是神救赎他子民的目的。所以弟兄们、姐妹们，不要以为只有传道人是被神呼召的，我们都像是那个要进入葡萄园的那些工人一样，都是被神呼召的。跟随主、服侍主，是每一位蒙恩的人一辈子的事情。不管我们的职业是什么，我们或吃或喝，都是为了荣耀神。今天只要你是一个得救重生的基督徒，你就必须要跟随主、服侍主，才能够达到神救赎你的目的。不要以为信了主以后就是在那边等着进天国了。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是不是好像有点像是在等死一样？我们要怀着一个感恩的心情，相信上帝要我们跟他同行，跟他同工，他也很高兴看见我们参与在他天国的事工上面。第二个，与神同工的挑战是要认识神。摩西蒙上帝的呼召，要拯救以色列人出埃及到迦南地区。上帝最先让摩西看到的一个异象，就是一堆荆棘里面有火焰在燃烧。虽然火烧得很旺，可是呢，荆棘却没有烧毁。这就是所谓的焚而不毁的这个异象。哇！摩西看到了这么壮观的异象他也没有马上的就信心满满的一口答应了，反而是非常疑惑的在对神说说我是什么人，竟能去见法老？上帝安慰他说，我必与你同在。这句话照它的含义来说就是强调说，我神必与你同在。从上帝对摩西的这个显现，还有这个对话里面，上帝要告诉摩西的是，个人的出身、能力、环境的艰难，其实都不是服侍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你要知道是谁打发你去的，要知道你的老板是谁。打发这个原文是差遣，是有那种使命感的意思，就是摩西要好像是大使一样大使代表上帝去见法老，请法老释放以色列人，让他们得自由。今天我们的处境也很类似在服事上面最大的障碍不是外在环境的困难，也不是个人能力的强弱，而是我们是不是知道是谁在差遣我们？要认识这位差遣我们的这一位是服事上一个非常的一个关键。我们常会听到人说服事神最重要的是要这颗心，要有愿做的心。这句话我是非常赞成的。但是呢，还有更进一步的，就是说，光有热心还是不够的。如果人愿意服事神，必须接受神要给他的训练跟教导。这个训练跟教导，重点就是在认识这位神，我们所服侍的对象。不只是认识而已，还要更深的认识他，
这样我们的服事才会有根有基，不是在跟人家看热闹。人很多的时候，哇，我们就做得很起劲；人少的时候，或者是被人家泼凉水的时候，我们就没劲儿，就要退堂鼓。这个不是服事神，这是在服事自己。摩西很知道认识神这件事的重要性，所以他问上帝的名字。上帝对摩西说：“我是自有拥有的。”在英文这句话的翻译是 "I am who I am" 都是大写的，或者是 "I am that I am" 或者 "What I am" 都是这个意思。这什么意思呢？这个就是我是即我是。意思是说上帝是那位我是的上帝。这个名字有几个含义第一个，它说明他是独一的神。当神说他的名字是我是的时候，意思就是说别的都不是。这个在埃及还有古代近东那个泛神的这个环境里面是一个革命性的观念。难怪摩西他在后面他颂赞神说：“耶和华众神之中，谁能像你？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施行奇事？”只有我们所信的神是独一的神，好像以赛亚书里面说：“我是耶和华，在我以外并没有别神，除了我以外再没有神。”这个名字的第二个意义说明他是个自存的神。我们和合本翻译作自有拥有，跟这个意思就很吻合。以赛亚书里面也记载说万军之耶和华如此说：“我是首先的，我是末后的，除我以外再没有真神。”在启示录里面，我们今天唱到的诗歌也有唱到这一段就主神说：“我是阿拉法，我是欧米伽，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阿拉法、欧米伽是什么东西是希腊文字母里面的第一个字母跟最后一个字母，就好像英文的 A 跟 Z 一样这表示上帝是从一开始就存在的，万有都结束了，他还是在。第三个呢，是说明这个名字说明他是创造的神。保罗他在向雅典人做见证的时候，曾经说上帝是创造宇宙和其中万物的神，既是天地的主，就不住人手所造的殿，因为万有都是本于他，依靠他，也归于他，他是一切的源头。这个名字第四个意义就是说明他是个不变的神。我们看到神经常在自我介绍的时候，在旧约里面都不厌其烦的把他们的列祖的名字一一的列出来。耶和华，你们祖宗的神，就是亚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神，打发我到你们这里来。耶和华是我的名，直到永远，这也是我的纪念，直到万代。他一再的提醒我们，他向列祖所起的应许，他所起的事，表示他是个说话算话，他绝不反悔的神。在耶稣带领门徒的3年半的传道里面耶稣他也是不断的借着神迹、比喻、教导真理，告诉门徒他自己是神的儿子，就是弥赛亚，救世主。但是呢，门徒那时候还是听得糊里糊涂的一直等到耶稣从死里复活升天了以后，这些门徒们把耶稣他所说过的话、所做过的事情把它串起来了以后才恍然大悟，门徒才知道传福音是要在传什么。他们真正的认识了神以后，他们才开始真正的能够与神同工。所以对服侍神的人，弄清楚服侍的对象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对神要有更深的认识，才可能跟神有更多的同工，更亲密的生活。什么时候我们觉得我们的认识已经够了，那我们的服侍
就停在那边，因为认识神到哪里，你的服事就是到哪里。如果认识错了，服事也当然也会有偏差，所以异端就是这么出来的。第三个，与神同工的实践是要完全的顺服神。当神拣选出他的儿女，他也在这个成全的过程里面，一再的要求我们要绝对的顺服神。为什么要提出这样子好像很不符合人性的要求啊？答案很简单，其实就是因为他太清楚了人的情况，太清楚了人的需要，人的软弱了。当神他要陶塑一个人的时候要帮助他的生命成长成熟的时候，要帮助他打倒内外撒旦的诱惑攻击甚至他自己的软弱的时候除非这个人懂得完全的顺服神，否则在这个陶塑的过程里面，经常就是会半途而废，会变得永远不可能完成。因为在这个陶塑的过程里面，人自己其实并不能够做什么。这个时候的人的这个生命是很幼稚的阶段，好像一个小 baby 一样，还不能够上场作战的。人只有完全绝对的顺服神，顺服神的话语，顺服神的要求，才能够在这场征战当中跟神一起得胜。亲爱的弟兄姐妹，在服事的道路上，我们切切的要记得，真的要顺服神，不然的话，我们忙来忙去所做的，不能够讨神的喜悦。我们的生命因为不够成熟，看不透属灵的事，容易被撒旦或者是这个世界引诱来引诱去了，迷惑住了。那这样子的话，就会让我们的成长重复不断的半途而废，就会一直像个吃奶的婴孩一样长大。人如果能够绝对的顺服神，就能够靠着神的庇护保守，平安得胜，少摔几个跟斗，少走冤枉路，生命少受亏损。只不过在人性里面的这个自高自大，让人不容易顺服神，常常会吃很多不必要的亏，吃很多不必要的苦。我想当过兵的人就知道顺服是怎么回事了在接受一道命令的时候，人常常都会先考虑，这个命令这个要求到底合不合理，是不是正确可行的，甚至会去想说还有没有更好的方法，或者是说在我以外有没有谁会来做会更好。总之会想很多的问题，很少有人会完全的放下了自己的想法，彻底顺服的。很可惜的是，我们从圣经里面看到，在很多的情况之下，当神他自己对要向人提出什么要求、命令或者是指示的时候，神常常是不加解释的。他所要求的是完全的顺服。所以问题的关键就在于我们晓不晓得下这个命令的是谁？当我明白所信的是神，是那位伟大无可比拟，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真神，是自有永有习在今在以后永在的神以后，我们才能够说，哎呀，我真是何德何能竟然能够服侍这位永生的真神，竟然能够参与在他的这个天国计划里面，他才会满怀喜乐的去做好神所托付他的那一块。马丁路德他曾经说他说一个真正肯顺服的信徒是已经把他的为什么定死了，他的顺服是没有疑问的。各位弟兄姐妹，你信主多少年了？是不是还一直在问神为什么？为什么？顺服神是一个真正认识神的基督徒必然会有的一个信心的果子，是我们信仰生活的实践。全能的神，
他要干嘛，其实他就可以干嘛的。但是感谢神的恩典，他却让一切的受造物来做事，特别是愿意透过我们人来显出他的荣耀、他的全能来，还有他的智慧。虽然我们不过好像是个泥土，他像是个陶匠一样啊，他要怎么塑造就怎么塑造，他有绝对的主权，把我们塑造成是圆的还是方的还是大的小的。可是保罗他说了一句话，他说：“人若自洁，脱离卑贱的事，就必做贵重的器皿，成为圣洁，合乎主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虽然要做贵重的器皿，还是要做卑贱的器皿，是取决于神的意思。但是从我们这些蒙恩得救的人来说，这也是我们的一个决定。因为如果我们愿意自洁，脱离卑贱的事，让神来做贵重的器皿。当神在旷野里面呼召摩西来完成他的大计划的时候，摩西他本来是很抗拒的。后来呢，上帝就给个名字，神对摩西说：“我是自由拥有的。”又说：“你要对以色列人这样说，那自由的打发我到你们这里来。”上帝的自我介绍是说：“我是自由拥有的。”这话说的是蛮奇怪的，好像人家问说：“请问贵姓大名？”你回答说：“我是。”这是什么贵姓大名？上帝用这个听起来很难懂，可是呢又很容易懂的字来讲到它的一个特性，就是这个特性也涵盖了它所有的特性，就是它永远存在，它不是受造的，它是造物的。一切的美善、道德、真理，甚至科学，一切的一切都是从他自己产生的，它是一切的源头。我们这个不配的人，能够和这位伟大的神一起同工，实在只能说是他莫大的恩典。盼望我们都能够抱着一个感恩的心，愿意花上我们一生的时间来更深的认识他，我们就会甘心乐意的顺服他的带领，愿神赐福。